香之源，一栋充满神秘古典的现代化别墅，隐藏在宜兰三星乡安农溪旁。香之树包围整栋园区，红色砖造凸显出亮眼的欧风古典建筑，因而命名为香之源。挑高级整片落地的玻璃，坐在窗前发个呆，或是喝杯午茶，享受宁静与休闲的午后时光。或是骑着脚踏车休闲的在田野间行走，也可以来个水郡生态之乐。民宿主人两夫妻都喜欢旅游，也得过无数的奖项，为此打造了一个舒适休憩空间，希望能让住宿的朋友们找回往日的悠闲时光。香之源不惜成本打造出优质的休息环境，恋曲世人雅房。玫瑰情缘双人套房，琉璃星空双人套房，徜徉在琉璃架下，细数繁星万千，
双人套房。幻境双人套房。采用的都是来自德国的顶级床垫，以及100%纯金舒棉的蕾丝象牙白床罩。如此的舒适床组，就是要让来此的旅客有着宾至如归的感觉与享受。相思园以阳光、空气、水构成了原始的自然生态，吸取芬多精的气息，享受大自然的乐章，虫鸣鸟叫，星空满斗，伴您进入梦乡。原生态度假。